嗨，各位，发现频道又来了一款输入法状态显示工具，开源基于 AHK，它的设置还是非常的丰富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效果吧。默认情况下，英文输入法在光标后面会有一个蓝色的小方块，中文输入法为红色，这些都是可以自定义的。它还有一个配置界面，可以配置颜色、大小，也可以同时改变鼠标的样式。这个时候，鼠标的颜色就与输入法的状态是同步的。再就没有什么其他的功能了，一个很简单的开源小工具。哦，对了，它还可以显示大小写锁定键的状态。这里默认是绿色，